方法嘛，那方法有 void 或者是说有 function， 有 function 就有 return， 但是它又不是一个方法，它是一个类别。不过这个方式、哦、用的倒是比较少、啊、比较少见、哦、那什么时候用到呢、哦、基本上我们来看一下、哦、常类别是在宣告另外类别，它的结构类似像这样子、哦、所以它的关系大概，那特别是它的特点在哪里，稍微看一下朝上类别哈，强调类别之间的关系哈。例如呢，什么状况呢，就是订单拥有订单的状态，所以呢 order status 里面这个内层的类别是 order 类别的一部分。也就是说，如果说你今天你希望把 order status 它的状态这部分呢再独立出来变成一个类别，就可以把它写成一个内部类别。那朝上类别的内层类别也是外层类别的成员、哦、但是 前面讲的成员里面包括就是变数嘛，成员变数跟成员方法，这叫什么成员类别，不过真的比较少见，一般类别里面就是变数跟方法、哦、比较少看到了，但是还是有人会这样撰写。那什么时候会用到呢、哦、我们基本上就是前面强调关系、哦、所以呢其他成员呢可以存取或呼叫什么呢？内层类别的成员变数和方法，也是外面都可以存取得到。就算它什么宣告成 private 哦，特别是哦，因为呢前面如果我们有讲过嘛，如果宣告成 private， 很抱歉，这个就是自己类别里面用，你别的外部类别就不能够存取哦。可是今天不一样，如果是内这个是内层的类别。即便你宣告成 private， 一样会被怎么样呢？被存取、哦、所以有点像、哦、反正你今天是住在家里一样、哦、你今天如果住在家里，然后你有爸妈的话，爸妈好像可以随时。